就我熬不过院长，没办法，只好投降啊。语气中有些许无奈。即将接任国发会主委、现任台大经济系教授陈天之，13号仍照常到校上课。原本说只有脑袋坏掉的人才会去政府工作的他，现在却是急转直下。而且陈天之都还没走马上任，就引发蓝绿立委炮轰。有一些基本立场上的问题，他必须说明清楚，否则我们不晓得他是在执行蔡英文政府的意志，还是延续马英九政府的意志。如果陈天之他没有办法去说服民进党立院的同仁相关的政策的话，未来我担忧他的仕途是不是能够做很久，会不会变成第二个唐飞。由于陈天之曾在任职经建会主委时发行消费券，还在马政府时期为 ECFA 政策做辩护，因此传出绿营内部反弹相当激烈。如今林权找陈天之回锅，绿营里有人不谅解，蓝营的更觉得陈天之可能只是炮灰，过了一年半载，恐怕就会换上自己人。没上去就有这么多事情，没关系吧？没关系吧？好，既然要做了，就跟大家沟通。现在政府用人呢是不分党派嘛，蔡主席讲的，好，不分党派，所以我们用人呢是绝对不会考虑蓝绿。林权力挺陈天之，据了解，陈天之为了国发会主委一职，已经辞去多家公司的独立董事职位，损失千万年薪，还放弃在台大的退休计划。而他能否闯出一番作为，时间会有答案。记者陈芷芬、詹宏台报道。